切呀，不是说值一套房吗？年轻人不知天高地厚，这木头扔这儿3年没人要，他能看出花来？这料子表皮都裂成这样了，里头能好到哪儿去？远山，算了吧，一块废料而已，别较真儿。不是废料。这是你怎么知道的？好料的声音是脆的，这块木头我敲了3下，每一层回音都不一样。外面裂是因为长在山崖上，风吹的，但心里头是上等的老红木。总算到了，这鬼地方颠得我骨头都散了。别抱怨了，先安置下来，往后日子长着呢，苦不苦全看自己怎么过。炊事班3个人，宣传队2个，农机组4个，大田队8个，木工组还差1个人。木工组又累又脏，还没工分补贴，傻子才去。我去。沈师傅，给你送人来了。不要。这沈师傅，前头来了2个，干不满3天就跑，我自己能干，不用人。你叫什么？周远山。以前磨过木头？我爸是木匠。哪个木匠？哪呀？周德厚。把那块榆木的损眼找出来3分的。明天天亮前到，晚了就别来了。好。远山，来抽一根。不了，明天要早起。这人闷得很，闷的人肚子里才有货。把那堆料按纹理分出来。这块里面有裂纹。你怎么听出来的？好料声音脆，有裂的声音发闷。我爸教的。你爸教的不错，但还差得远。从今天起，我教你。老沈，听说你收了那个姓周的知青，难得啊！你不是最烦带徒弟吗？这小子不一样。怎么个不一样法？我跟木头打了一辈子交道，好料子外面不一定好看，但心子是实的。这后生是块料子。那时候我不知道有人已经开始盯着我了，也不知道我这块料子将来会被谁拿在手里，又被谁一脚踢开。还差一丝。又跟他较上劲了。师傅，这条缝眼睛看不出来，手能摸到。知道差在哪儿吗？榫头的角度。不是，是你的心。老木匠讲究心意合一，你心里觉得他还不够，他就永远不够。这不是毛病，是好事儿。但有时候也得学会放过自己。远山，远山，国良，远山，我跟你说，
我刚才看见村口停了一辆吉普车，好像是书记来了，说是要找你。找我干什么？他女儿要出嫁，要打一套嫁妆，点名要你主做。书记家的嫁妆，这可是大活儿。什么时候要？你还问什么时候要？你知不知道多少人想接这个活？你倒好，跟没事人似的。就是他，公社书记亲自点名的，不就是会打个木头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？你不懂，给书记家打嫁妆做好了，那就是招牌，以后十里八乡的活都来了。远山，听说书记找你打嫁妆，好小子，给咱知青点长脸了。这活可不简单，干部家的嫁妆多少双眼睛盯着呢？你一个人忙得过来吗？还行，这样杂活我来帮你挡，砍柴、挑水、开会、点名，我替顶着，你就专心打你的嫁妆。咱们兄弟别客气。行，谢了。首饰盒那块料你选好了吗？选好了，用那块柏木。柏木纹粗，做首饰盒不够细。那块不一样，是树心料，纹密，而且柏木有香味儿，姑娘家放首饰，打开就是一股清香，比红木更合适。你小子想的还挺细。远山，来客人了。这位是赵秀梅同志，公社广播站的。这是她妹妹赵秀兰，在供销社上班。周远山同志，久仰大名。不敢当。能看看吗？都说你手艺好，我好奇得很。随便看。天哪，这都是你画的，跟印刷的一样。远山在我们知青点那是头一号的手艺，沈师傅都说他是块料子。真的太厉害了。那是柏木的宝花，有香味儿。真的有，像庙里的味道。柏木就是那个味道。老话说，柏木能静心。能送我吗？这片太薄了，容易碎。这片卷得最完整、最厚实的，这片能留很久。走吧走吧，别耽误人家干活。好。柏木为底，红木为心。哎呀，这花纹好活。这花心是什么料？老红木。后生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周远山。周远山，我记住了。姐，这嫁妆可是咱们全县头一份了。来，咱们敬远山一杯，给书记家打了嫁妆，
给咱知青点争了光。远山，你知道书记说记住你了这句话值多少钱吗？书记一推荐，县里多少活等着你。远山，你这手艺算是熬出头了。远山，我有个想法，一直想跟你说。你看，你现在手艺有了，名气也有了，但一个人光会干活不行，接活、谈价、跟人打交道，这些你不擅长。我呢，别的本事没有，但这些事儿我熟。咱俩搭档，你管手艺，我管外头，有活一起干，有钱一起分，怎么样？怎么分？兄弟之间当然是对半分。行，好，一言为定，来干了。远山，远山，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想什么呢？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在想以后怎么干大事儿，对不对？跟着我，你放心。对了，还有件事儿，我准备跟秀梅提亲了，她答应了。你跟秀兰，我看也挺合适，咱们以后就是连舅了。连舅？对，一家人，亲上加亲。秀兰，把那壶茶端过来。爸，你又在摸这些老家具了。摸了一辈子了，还是摸不够。你看这把椅子，不用一根钉，不用一滴胶，坐上去，往后一靠，它自己会咬住，越做越紧，这才是手艺。爸，你这手艺怎么不传下去？传，得传给配得上的。爸，你觉得他配得上吗？你说的是哪个他？是那个给书记家打嫁妆的周家小子。爸，你怎么？你姐说的，说你盯着人家看了半天，还跟人要了一片宝画。哎呀，我就是觉得他手艺好。手艺好不好，得过了我的这双眼再说。行了，这块可以了。还差一刀，差哪一刀？纹理走向到这儿有个弯儿，顺着弯儿再走一刀，后面打磨能省3遍工。这一刀下去，薄了不出效果，厚了伤料子，你有把握？有。周德厚生了个好儿子。师傅，别谦虚，我沈老六这辈子没夸过几个人，你这双手，天生是吃这碗饭的。远山，大活来了！县供销社要订50张办公桌，30把椅子，年底前交货，定金都付了，你猜多少？多少？3000，都够在县城买套大院子了。 50张桌子，30把椅子，我一个人。我知道你一个人做不完，我找了2个帮手，老贾师傅和他徒弟，你只管带他们干，质量你把关，外头的事儿交给我。远山，咱们说好的，你管手艺，我管外头。这单子是我跑了1个多月，请了3次课才拿下来的，以后这种单子只会越来越多，你一个人撑不起这么大的坛子。那2个师傅手艺怎么样？ 老贾是县木技社退下来的，干了20年，够用了。我要先看他们干活。行，你说了算。
周师傅，你瞅瞅，这锯的还行吧？这块料纹理是斜的，你顺着斜纹锯省力，但做桌面斜纹受力不均，用不到1年就得翘。沿着这条线锯，费点劲儿，但出来的板子稳。远山就是认真，老贾你就按他说的来，咱们把这批活干漂亮了，以后有的是单子。秀兰，你出去。爸，出去！周远山，我打听过你了。您说，你爸周德厚，北关的，年轻时候也是一把好手，后来伤了腿，被木器社优化回家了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师傅沈老六脾气怪，手艺硬，一辈子没收过徒弟。对，他收了你，对不对？那你告诉我，你学手艺到底图什么？图什么？我说不好。小时候，我爸还能干活那会儿，每天晚上回家，身上都是爆火的味道。我妈说那是木头的香味儿。后来他伤了腿，回家那天身上还是那个味道，但眼睛里什么都没了。我不想有一天，我的眼睛里也什么都没了。明天开始，下了工，来我这里。来您这里？沈老六教了你手上的活，但他没教你这里的活。这套工具是我师傅传给我的。民国21年，我16岁。你看这把刨子，看出来什么？刃口的角度不是标准的45度。多少？大概42-43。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了对付硬料。不对，再想。不是为了硬料，是为了带疤的料。沈老六说你是个天才，我还不信。这块料，别人眼里是废的，在我眼里是宝。这个疤叫龙眼，会看的人能顺着疤的走向下刀，出来的纹路比没疤的料好看10倍。但你用标准角度的刨子去刨，刨刃会卡进疤里，料子就废了。这就是龙眼。沈老六教了你手上的规矩，我教你的是眼里怎么看料，心里怎么容料。好木匠眼里没有废料。主任，你看这桌子，这桌子打得不错。这批货谁做的？主任，是我们知青木工组做的，这位是周远山叔父，主工。周师傅多大年纪？26有这个手艺，难得。供销社以后还有订单，直接找你。主任您放心，找我就行，我全权负责。恭喜啊，新婚快乐，早生贵子。同喜同喜，里面坐。远山、秀兰，快进来，新婚贺礼。你自己做的？用了3个月。这尺做的比买来的还讲究。远山的手艺那是没得说。来，进来喝酒。各位长辈，各位亲友，今天是我赵建国和秀梅大喜的日子。
趁着大家都在，我还有一件喜事要宣布。我和远山从知青点一路走过来，比亲兄弟还亲。现在呢，我娶了秀梅，你俩好事也快了吧？到时候咱们就是连姓，亲上加亲。来，干了这杯！远山，建国今天在酒桌上说的话，你怎么想？我想娶秀兰。你是真心还是因为建国那番话？我想了3年了，不是因为谁是说的话。行，但我有一个条件。您说。结婚后，你的手艺自己做主。我知道你现在跟建国合伙的生意我没意见，但你的手、你的眼睛、你心里对木头的那个感觉，这些不能跟任何人合伙。我记住了。远山，今年的账我都理好了，咱俩对一对。2月份镇班那批桌椅毛利1200，3月份公社小学的课桌椅毛利800，5月份古装部的文件柜毛利1500，这些你都经手了，数目对吧？对。下半年县医院的药柜、城关镇结婚的几套嫁妆，还有年底这批办公家具，全年毛利我算了3遍，8600。8600，对，8600。但这只是毛利，咱们得算成本，木料钱、运费、2个帮工的工钱、打点各路关系的开销，还有给工商交的管理费，这些都从8600里扣。木料钱1900，老贾和小孙的公餐1人400，共800，运费和装卸费320，关系打点光供销社王主任那里前后送了不下200块的东西，公社管理费按比例扣了840，扣完这些，净利还剩1200。1200，对，1200，按咱们说好的对半分。远山，这是你的600，对半分。对，你600，我600。我说的不是这个，我说的对半分是毛利对半，成本共担。远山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8600的毛利，成本你说了算，料钱1900。秀梅姐，你家去年盖这间堂屋用的木料多少钱？远山，一码归一码，木料批次不同，价格不一样。你不信，我可以去问木料站的老刘。不用问老刘，我自己去木料站拉过料。一方胸木多少钱，一方榆木多少钱，我心里有数。远山，咱们是兄弟，3年了，我赵建国什么时候亏待过你？你没有亏待我，你只是把账算得太清楚了。远山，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，但我问你一句，这3年来是谁在外面跑关系请客吃饭，低三下四求人？是我。是谁在公社领导面前拍胸脯担保？是我。是谁顶着压力承包车间承担风险？还是我。你手艺好，我认，没有你这些活干不出来，但没有我这些活根本接不到。咱俩是一根绳上的蚂蚱，缺了谁都不行，可这根绳是我搓的。600块不少了，老贾干了整整1年，我才给他400。你是我连副，我才给你600。外面多少人想赚这个钱还赚不到呢？远山，建国说的对，咱们是一家人，建国还能亏了你？600块够你跟秀兰过个好年了。行，我先回去了。远山，年30来家里吃饭，咱们好好聚聚。来了。啊。分了多少？600。您怎么知道？他下午来着，说他今年赚了钱，要给我和秀梅他妈买衣裳，眉飞色舞的。8600的毛利，我拿了600，心里赌。
赌就对了。我年轻时候也跟人合伙干过。民国37年，我和一个姓孙的师弟搭伙开木匠铺，说好5-5分，干了1年，年底算账，他拿了70%。后来呢？后来我把铺子让给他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发现炒赢了账，炒不赢人心。他把账做得那么漂亮，说明他早就不把你当兄弟了。跟一个不把你当兄弟的人，还有什么好争的？那就这么算了。谁说算了？让不是认输，让是把力气省下来干自己的事儿。进屋吧，秀兰炖了汤。这把老袍子是沈师傅传给我的，一晃眼都这么多年了。远山之气。初8就开工，年还没过完呢。今年是关键年，供销社那边我年前就说好了，开春第一批订单全是咱们的，得早点准备。远山秀兰，正念叨你们呢，来来来，坐。远山，年过得怎么样？挺好，那就好。我年前跟你说的事儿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什么事儿？明年翻倍的事儿啊！我已经跟供销社王主任说好了，正月15一过，第一批订单就下来，比去年多1倍。只要你我兄弟齐心，今年净率翻倍，一点问题没有。怎么个翻倍法？你负责把手艺活干好，我负责把外面的事摆平，跟去年一样。分账呢？远山，咱们是连缝一家人，分账的事我还能亏了你？去年是特殊情况，料钱涨了，运费也涨了，打点的开销比预想的大。今年我算仔细了，保证比去年多。去年你说对半分，后来变成了1成不到。远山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想把账算明白。账本给你看了，每一项都清清楚楚。你不信，可以去问老贾，问木材站的老刘。不用问，你说咱们是兄弟，我信了；你说对半分，我也信了。但是现在，建国哥，我不信了。行，不信就不信吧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自己干。自己干。远山，你知道自己干意味着什么吗？知道。木料从哪儿来？订单从哪儿来？出货的渠道从哪儿来？这些你手里有吗？会有的，会有的。行，那你去试试。不过我提醒你一句，县城就这么大，木材站就一家，你离了我，连块像样的料都买不到。那就试试。这地方能行吗？收拾出来就行。我扫扫。这儿是不是该挂点什么？
秀兰，你说这4个字儿配得上这间屋子吗？配得上，这是你一刀一刀刻出来的，刻的是一双手。一双手配一间屋，够了。决定了，决定了，建国那边断了，断了。这套工具我原本打算等你正式出师那天再给你。师傅当初把这套工具交给我，他说工具是手艺人的命，人在，工具在，人不在，工具也得传下去。我这辈子没收过徒弟，不是不想收，是没遇到配得上这套工具的人。师傅，起来，这套工具交给你，有3个规矩：第一，不能用它做昧心活；第二，不能把它卖给任何人；第三，你得把它传下去，传给配得上的人。我记住了。远山，怎么了？我刚才在供销社门口听人说，建国放出话了。什么话？他说，谁要是敢给你供料，就是跟他赵建国过不去。他说，县城里的木材他赵建国包了，谁要是卖给你1根木头，以后就别想做他的生意。远山，你听见了吗？赵建国这是要断你的后路啊！没有料你怎么干活？料的事儿，我想办法。想什么办法？县城就1个木材站，人家不卖给你，你还能自己种树不成？县城里没有料，那就去县城外找。周师傅，不是我不卖给你，你这人手艺好，我听说过。但赵建国放了话，卖给你1根料，以后我的料他一概不要。你也知道，赵建国现在包了供销社的单子，1年从我这儿走的料少说2000块，我不能因为你1根料丢了大主注。张叔，你看看这块料。这料哪儿来的？我自己选的。3年前公社木工组进的一批榆木，别人都挑纹顺的，我专挑这块纹乱、疤多，没人要。为什么？纹乱是因为长在风口上，风吹得越狠，墨纹越密。这块料的纹路每一寸都在跟风较劲儿。确实是好料，我干了20年木材，这样密度的榆木，一只手数得过来。张叔，我不是来求你卖料给我的，我是想问你，这样的料县城里没有，哪里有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赵建国能封住县城的木材站，封不住山里的树。往北走60里。有个地方叫青石沟，那地方山高路险，木材运不出来，所以外面的人不知道。我年轻时去过一次，那木纹密得能割破手。张叔，这块料送你。送我？等我在青石沟找到好料，你帮我好好看看。
你这围巾得系紧了。远山，你真要去啊？60里山路，这个天儿，山上说不定还有雪。那我跟你一起去，2个人总比1个人强。万一你摔沟里了，总得有人把你拖上来吧？行，带上。远山，走了。哎呦，这道路是人修的？不是修的，是踩出来的。好料子。这就是青石沟。往里走。大爷，请问外面来的？对，我们从县城来的。大爷，我是木匠，想找好料子。手伸出来。是个干活的，县城里买不到料了，有人把路堵了。外面的人都这样。那棵老红松，我爷爷那辈儿就没人敢动，长在悬崖上，雷都劈过3次。劈不死。那棵树少说长了500年。远山，回去吧，那悬崖上不去的。国良，你知道被雷劈过的木头叫什么吗？什么？叫雷击木。老话说雷击木通天地，是木中极品。远山，天快黑了，明天再去行不行？远山，天马上黑了，明天再来不行吗？明天光就不是这个角度了。远山，你疯了！国良，你在这儿等我，如果天黑我没下来，去村里找人。远山！500年，你在这站了500年，雷都劈不死你。那就请你跟我走。大爷，他不会真的在那儿待1夜吧？他要动那棵树1夜不够。那怎么办？我得去。你去了能干什么？给他递锯子？我年轻时候也动过那棵树的心思，爬上去看了一眼，下来了。为什么？怕
那棵树不是谁都能动的，他要不愿意，谁也动不了他。他愿意。第一条，主根锯不动，那就不锯。一宿没睡，睡不着。睡不着，是因为心跟着人走了，人没回来，心就悬着，这是好事儿。好事。说明你把你的人放在心上了。爸，他会不会？不会，我见过他那双手，那双手不是半途而废的手。雷击木树心是这个颜色。我要把你带下去。你裂了一道缝，是雷劈的，我顺着这道缝锯，不算伤你。一天一夜了，大爷，我得去。听，那是什么声音？树倒了。秀兰，我们成功了。
500年，雷劈你3次，你就在这里一圈一圈继续长，最后一圈是我的。走，跟我回家。我在这山里活了70年，这样的木头从来没见过。大爷，这木头怎么运下去？这么重，山路又窄，抬是抬不动的，得滑。滑？从这儿放下去，底下是河滩，沿着河滩往外走，能到车路上。放下去，他受得了吗？雷都劈过3次，滑个坡算啥？用我的棕绳浸过桐油，断不了。听我喊，我喊放就松，我喊停就拽死。好。放，停，好，再放。远山，这节木头值多少钱？不知道。那你拼了命把它弄下来。国良，有些东西不是用钱算的。裂了，自己长好，再裂，再长好。500年的疤，比任何好木头都硬。后生，这块料你打算做什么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他等了500年，不差这一时半会儿。你终于等到你的有缘人了。张叔，忙着呢，给您带了点东西，放那儿吧。张叔，最近生意怎么样？老样子。听说周远山来找过您，他来过，买料没买，问了个路。什么路？青石沟。青石沟。他真去了？不知道，问完就走了。张叔，以后周元山要是再来，您知道该怎么做？我是做木材生意的，谁来买我都卖。那是当然。张叔您忙，我先走了。慢点，慢点，往左。这趟下来，我这驴得歇3天。大爷，这几天多谢您。钱不要。大爷，那棵树我看了它70年，一直不敢动，你动了，把它带出去，让它被更多人看见，就算谢我了。这个您收着，以后有人拿着同样的牌子来找您，就是我的人。你还会来？会。师傅，这木头卖不卖？不卖。建国，你猜我刚才在街上看见什么了？什么？周远山他赶着一辆驴，车上拉着一大截木头，那木头颜色怪得发金光，好多人跟着看呢。发金光？真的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奇怪的东西。我要去看看。雷击木，500年以上的老红松。这种料
我师傅说他师傅的师傅见过一次，我以为是他编的。远山，这块料你打算做什么？还没想好。不急，好料子得等。远山，这块料卖给我。远山，我没跟你开玩笑，这块料你开个价，不卖。你听我把话说完，我不白要你的。市价，红松料一方多少钱？我出双倍，不，3倍。这块料我估摸着不到1方，我给你算1方的价，怎么样？不卖。远山，你是不是还在记恨去年分账的事儿？我跟你说过，去年是特殊情况，今年是因为去年。那是因为什么？因为这棵树是我用命换的，命不卖。行，不卖就不卖，但你总要把它做成东西吧，做成家具总要卖吧，到时候我第一个买。对了，远山，供销社下半年的订单我已经签了，50套组合柜，国庆节前交货。我车间里的人手不够，你想来随时来。他出3倍价，你不卖？不卖。那你打算用它做什么？爸，您说过，好料子得等他告诉我。现在他告诉你了吗？在青石沟那几天，我每天晚上都摸它，它裂过，自己长好了，再裂，再长好。500年雷劈3次，它最硬的地方不是没疤的地方，是疤最厚的地方。我想做一件东西，让别人一看就知道这个人挨过劈，没倒下。我做了50多年木匠，像你这样的没见过，不是手艺，是心。这是我师傅画的，他这辈子只做过一件东西配得上这张图。什么东西？他给自己做了一副棺材，入殓那天烧了，跟他一起走的。这张图我保存了30年，没遇到配得上他的料，也没遇到配得上他的人。现在料有了，人有了，剩下的你自己决定。就用这块木头做成这个样子。张叔，周元山从青石沟拉回来一块料，你看见了吗？听说了。张叔，我不跟您绕弯子，那块料我要定了，周元山不卖给我，但料总要变成家具，等他做出来，他总要卖。到时候你想怎样？到时候无论他卖多少钱，我出双倍。您帮我盯着。东西一出来，第一个通知我。建国，我是做木材生意的，不是做拉纤的。我知道，所以我也不白让您帮忙。明年供销社的单子，所有料我只从您这儿走，怎么样？你就这么想要那块料？我这个人看上的东西一定要拿到手。行，东西出来我告诉你。张叔，我就知道您是个明白人。远山，省城来信。谁写的？陈老板，供销社王主任介绍的。省城进销会，远山，这是大机会啊！5月端午。还有不到3个月，来得及吗？你要做什么东西带去？来得及。你这几天天天往木材站跑，到底在忙什么？生意上的事儿，跟周元山有关。
你管他干什么？建国，你跟远山到底怎么了？以前你们在知青点的时候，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你是不是在打他那块木头的主意？我说了，生意上的事你别管。我不管，她是我妹夫，你让我别管。赵建国，我说别管就别管。你变了，从你包了那个车间开始，你就变了。唉。还没睡？睡不着。画什么？还没成型。这个弯儿像山。像山。远山，我姐今天来找我了。她说建国这段时间不对劲儿，天天半夜才回家，回来就喝酒。她问我，你到底对建国做了什么？你怎么说的？我说，我男人每天在作坊里画图画到半夜，没空对谁做什么。秀兰，这块料做出来，我第一个给你看。做什么？等它成型了，我再告诉你。姐，你怎么了？进来。姐，到底怎么了？他昨天回来喝得醉醺醺的，我问他去哪儿了，他不说。我多问了2句，他就砸东西。他跟谁喝的？不知道，但我听见他醉醺醺的念叨你家远山的名字。秀兰，你跟姐说实话，远山那块木头到底值多少钱？姐，那不是钱的事儿。那是什么事儿？你姐夫现在跟疯了一样，天天就惦记那块木头。我问你，一块木头能比一家人的安生日子还重要吗？姐，那块木头是远山用命换的，你让他卖给建国不就行了？建国又不是不给钱，3倍价够你们过好几年了，非要攥在手里，搅得大家都不安生。姐，我问你，如果有一件东西是你拿命换的，有人来买，出价很高，你卖不卖？你不说话，我替你说，你不会卖，因为卖了就是把命也卖了。秀兰，姐也问你一句，你是要这个家，还是要那块木头？你是我姐，一辈子都是，但远山是我男人，这2样不应该让我选。这刀慢着点。你把那道裂雕成了梅枝？什么时候想到的？那天晚上手摸到那道裂的时候，它不是疤，是它长了几百年的路。我师傅要是还在，他老人家肯定也欣赏你。陈老板又来信了。展销会的正式通知，远山37号，这号码吉利吗？展位号不重要，东西才重要。远山，我听说赵建国也报名了。他报的什么？组合柜，就是去年咱们你帮他做的那种。你不担心？他做他的，我做我的。你真要去省城？展位费都交了，我为什么不去？你那个组合柜是去年远山打的样品，你拿它去参展，不觉得？觉得什么？那是我车间的产品。他周远山当年是我雇的师傅，
师傅做的活归东家，天经地义。而且我听说他拿那块雷击木做了件东西，这次也会带去。所以你是去看他的东西？我是去让省城的人看看，谁才是正宗的建国木器。他叫什么？还没取名，叫雪梅。雪太软，它是雷劈过的，叫雷梅。哎，稳当的，慢点，沉。周师傅，可算等到你了。陈老板，麻烦您了。先抬进去，你的展位在木器区最里面，我给你留了一整面墙。哎，好。远山，隔壁那个组合柜是赵建国的。别管他。远山，咱们是不是该把布掀开？人家都不知道咱们展的是啥。不急，还不急？隔壁赵建国的组合柜都订出去3套了。您放心，这批货用料做工都是顶好的，您可以打听打听。我们建国木器在县里那是头一份儿。托你的福，去年你打的那批样品，省城的人没见过，都说新鲜。那是你车间的产品，跟我没关系，你明白就好。秦老，您怎么亲自来了？听说今年木器区有好东西，我来看看。远山，那个秦老是省工艺美术协会的会长，省里最大的家具厂就是他徒弟开的。这是什么？是我做的东西。为什么盖着？等人，等看得懂的人。掀开。起！这是什么木头？雷击木，红松，青石沟悬崖上长的。多少年？500年以上，雷劈过3次。这道裂是雷劈的？是，最重的一道。你把它雕成了梅枝？为什么是梅花？因为它挨过劈，没倒下，500年照样开花。这件东西不准卖到省外，要卖也得先问我。师傅，这件多少钱？我出2000，卖给我。2500现金。各位，这件作品我们远山之气有定价，5000。5000块，我买了。远山，我说过，这件东西我一定要拿到手。1万，少1分，不卖。1万，远山，你是不是以为我拿不出1万块？我没这么想，那你是觉得我不配买你的东西？建国哥，
你去年分我的账是600，今天你出5000，我喊1万，不是你觉得我不值，是我觉得我值。好，好，远山，你赢了。这件雷梅我买不起，但我今天输的不是钱，是从头到尾都没看清你。各位，这件雷梅周师傅开价1万，我赵建国买不起，但我建议大家也别急着买。为什么？因为秦老说了不准卖到省外，秦老还说了要卖先问他，你们谁的面子比秦老还大？远山，他这是要断你策源。我知道。你叫什么？周远山。哪里人？北关县。师傅是谁？沈老六，还有我岳父赵松山的徒弟。你岳父是他徒弟？是。赵松山这个人我听说过，他做过一件东西，据说怂包里藏着一朵木雕的莲花，合上以后谁也看不见，但谁也没见过那件东西。那件东西你应该知道后来去哪儿了。跟他老人家一起走了。你岳父传了你什么？一套工具，一张图纸。图纸上画的什么？我没完全看懂，但雷梅的骨架是从那张图里画出来的。赵松山如果活着会很高兴。小伙子，省城的大门我给你留着。秦老，我别急着说话，先想清楚你的下一件东西要做什么。赵建国，你个瘪犊子玩意儿，你跑这儿干啥来了？你来干什么？我来看看你，看看你赵建国，追着一块木头追到省城来，追得灰头土脸。你懂什么？我是不懂，我不懂你为什么不惜一切代价要那块木头，我不懂你为什么跟远山过不去。她是我妹夫，你是我男人，你们俩这样，我夹在中间。没人让你夹在中间，是你们把我夹在中间的。建国，咱们回去吧，那个展销会不参加了，回去好好做你的组合柜，好好过日子，那块木头就当没看见。秀梅，你说，人为什么要争？什么？我从知青点开始就在争，争工分，争返程名额，争承包权，争订单。我以为争赢了，就什么都好了。可是今天，我看见他那件东西，看见秦望山放名片的样子，我突然不知道我这些年在争什么。你先回县里吧，我还有一件事没办完。什么事儿？回去等我。国良，你让开，我跟远山说2句话。那道裂是雷劈的，是，你把它雕成了花。你怎么知道裂里面不是空的？我不知道，我剖开的时候手在抖，因为不剖，它就永远是道裂。你赢了今天，但你不会赢一辈子。省城的大门，秦望山给你留着，但县城的路还是我赵建国的。你的作坊、你的料、你的订单，都在县城。远山，咱们日子还长。远山，他什么意思？意思是他还没认输。远山，今天一共接了7个订单，都是小件，梳妆台、床头柜什么的，加起来不到2000块。够了。够什么？远山，
赵建国今天在展厅里那句话，明摆着是要回县城给你使绊子。国良，秦老今天问我下一件东西要做什么，你想好了吗？还没。但我想明白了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赵建国今天说我赢了今天，不会赢一辈子。他说的对，赢一次不算赢，得一直赢下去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回去把作坊变成厂。厂？县城的路是他的，但手是我自己的。回来了。我姐今天来了。说什么？她说姐夫从省城回来以后，把自己关在车间里，谁也不让进。远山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赢了他一次，那他关在车间里是在想怎么赢回去。远山，你们一定要这样吗？秀兰，不是我要这样，是他觉得我应该一直在后面。那你就让他到前面去，咱们过咱们的日子。秀兰，你记得你爸说过的话吗？手艺人得把命脉攥在自己手里。我记得。那就信我。省城的事儿我听秀兰说了。秦望山这个人我知道，他轻易不夸人，夸了就是真看上了。但你也要知道，秦望山看上的是雷梅，不是你的下一件东西。手艺人的命不在昨天，在明天。我知道。下一件东西想好做什么了吗？还没有，但我有一个念头。什么念头？雷梅是用疤做的，下一件我想用根儿。根？树最深的力气都在根上，看不见，但整棵树站着全靠它。为什么最好的料都在最险的地方？悬崖上、雷劈过的地方、石头缝里。后来我想明白了，不是好料长在险处，是在险处活下来的才成了好料。你去吧，做你的根。老榆木，这是什么？根。这条像去青石沟的路。到了。这道裂是石头硌的。您怎么知道？树根在地底下遇到的全是石头，他要往下扎，石头不让，他就绕着走，绕不过去的就硬挤过去，挤不过去的就裂。它裂了，又长好了。根就是这样，伤了继续长，裂了自己填，填不满的就带着那道缝继续往下扎。
你在给他画根儿？一道裂就是它的一条路，路走不通的时候，它会分叉，分出去的小根儿绕过石头，找到新的土。建国，木材站老张那边说，下半年的松木配额减了30%，说是省里有文件，要优先保证国营厂的用料。知道了。还有供销社王主任让人带话，说省城展销会之后，有几个客户指明要订远山制器的东西。王主任问咱们能不能也出几件？出什么？类似雷梅那样的，带雕花的。王主任说，现在省城那边就认这个。告诉王主任，建国木器不做雕花，可是做组合柜，把组合柜做到最好。姐，远山，回来啦？回来有几天了。秀兰还好吗？好。那就好。远山，我问你一件事儿。你问。你跟建国一定要这样吗？姐，我从来没想过要跟他怎样，是他。我知道，是他放不下。他每天晚上把自己关在车间里，回来身上全是木屑。我问他做什么，他不说。但我看见他画的那些东西，全是梅花。远山，他以前从来不画画的。姐，梅花谁都可以画，但木头里的梅花不是画出来的，是它自己长的。远山，这些线有名字吗？还没有。这条弯了3次，像那年我去支点找你，下车以后走的那条路，先往东，再往北，再往东。他绕了3次，最后还是过去了。这条叫秀兰的路。好，就叫秀兰的路。秦老，您找我。小孟，北关县那边最近有什么消息？北关县，您是说那个做雷梅的周远山？他回县城以后，赵建国就是那个出5000要买雷梅的人，在县城放话，说省城的路周远山走得通，县城的路还是他的。县城的路，好气魄。秦老，要不要我托人带个话，让他小心？不用，他自己能走。小孟，你记一下。您说，今年秋天。省2工局有一个传统工艺创新扶持计划的名额，我推荐周远山。秦老，这名额全省就3个，北关县以前从来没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写吧，省城的大门，我说留着就一直留着，但他得自己走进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我怎么刻都刻不像？
你再说一遍。爸，我跟他过不下去了。为什么？他变了，从省城回来以后完全变了。以前他争是为了过日子，现在他争，我也不知道他为了什么。他打你了？没有。骂你了？也没有。他什么都不说，白天在车间，晚上回来喝酒，喝完了就睡。我跟他说10句，他回不了1句。有一回半夜我醒来，看见他坐在床沿上，手里拿着远山送的那把尺子，就那么坐着。爸，我不是怕过苦日子，我是怕跟一个魂丢了的人过日子。秀梅，你娘走得早，你姐妹俩是我一手拉扯大的。你嫁建国那年，我问过你一句话，您问我想好了没有？你怎么说的？我说想好了，他是个有主意的人，跟着他不会差。现在呢？他的主意不在我身上了，也不在这个家身上，他的主意全在怎么赢远山身上。秀兰，爸，你去把远山叫来。爸，叫他干什么？让他听听他赢的代价。远山，怎么了？我姐来了，在爸那儿。说什么了？说她跟姐夫过不下去了。因为什么？爸让你过去，让你自己听。走吧。远山，我不是来劝你的，你们男人的事儿我劝不动。我是来告诉你，我跟建国过不下去了。我来也不是要你做什么，你做什么都没用。他的魂儿不在你手里，也不在我手里，在他自己手里，他自己弄丢了。赢了今天，赢不了一辈子。这夜静的能听见木头说话。1200，远山，1200，你知道1200能干什么吗？能买2台全新的带锯，能进3方上等榆木，能把隔壁那间空房也盘下来，把作坊扩出去1倍的面积。国良，你说秦老为什么给我这笔钱？因为你被选上了啊！选上是因为雷梅，这笔钱是给下一家的，不是给我的，是给他的。你想怎么用？国良刚才说的代价、木料、扩作坊都不急，那急什么？急这个。他的尺子，他还我的。钱先放着，等我想清楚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这把尺子以后用来量什么？他还回来的时候说什么了？说不是不念旧，是念不起了。远山，你知道一把尺子对一个木匠来说是干什么用的吗？量尺寸。不止量尺寸，尺子最重要的不是上面的刻度，是这个角，直角90度，歪一点量出来的全是错的。您是说我？我是说你跟建国，你们俩
谁是尺子，谁是被量的木头。这么多年，你把它当尺子，他量的尺寸你照着做，他定的价你照着卖。他说对半分，你信。后来你发现他量的尺寸是歪的，你不信了，自己做了尺子。现在他把你的尺子还回来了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想不好。想不好就对了，想不好说明你没打算用它再去量它。一把尺子量过歪的东西，自己也会疑惑，你得让他重新相信它是直的。怎么让他相信？用它量一件对的东西，从头量到尾，量完了他就知道自己还是直的。远山啊，这次画的是什么？还没成型。什么时候能成型？等这把尺子告诉我。他要去哪里？不知道，但不用绕了。老贾招聘我。建国，最后一批组合柜一共32件，都对过数了，明天一早发车。建国，这批交完，供销社的单子全清了，下一批订单，王主任说要再等等。等什么？等省城那边的消息。听说周元山得了省里的扶持计划，王主任想看看他能拿出什么东西来。那就等。可是建国，咱们车间……老贾，你跟了我几年了？从知青点回来就跟着你6年了。6年，够了。明天交完这批货，车间先停一停，工钱照发，让大家回去休息。什么时候再开工？等我从省城回来。你要去省城？去干什么？去把一样东西看明白。一张票。怎么了？建国，我在车站看见建国了。他去哪儿？省城，我亲眼看见他买了去省城的票。远山，他去省城干什么？不知道。他既然把他用来量我的尺子还给了我，要么是认输，要么是要去找自己的尺子了。进来。秦老，这位是北关县来的赵建国。赵建国，我记得你展销会上出5000要买雷煤的。坐。你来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想请您看一样东西。你不是做组合柜的吗？我记得展销会上，你的展位在周院山隔壁。是。那这图纸是什么？是我做不出来的东西。你画了多少遍？记不清了。从展销会回来，每天晚上画，画到天亮，撕掉，第2天晚上再画。为什么？我想知道我跟他差在哪里。你从北关县坐车到省城，就是为了让我看这个？不是。那是为什么？我想报名。你连作品都没有，报什么名？我想去看。
展览开幕前1周你再来，带着你的眼睛来，不用带作品，但你得答应我一件事儿。您说。看完之后回去做一件你自己的东西，不管好坏，做出来。我答应。快刻完了，还差1刀。哪一刀？这一刀是根，所有的弯，所有的绕，所有的伸出去不回头，都从这里开始。它直了，别的弯都不是错，是它在找路。它叫什么？叫尺，量自己的尺。这可是咱的命根子，可得拿好了。来了，秦老，这件儿叫什么？根。为什么叫这个？因为它从根开始。什么根？老榆树的根，也是我自己的根。进去吧，你的展位我特意留的。这组根料叫根，这些弯弯曲曲的是？这部分代表新生。这一刀真有力呀！这一刀什么时候刻的？最后。为什么放在最后？因为要先走完弯的，才知道直的是什么。用它量过什么？先量自己，再量天地。这件东西不准卖，秦老，不是不值钱，是太值钱，值钱到不能只属于一个人。展览结束，这件根省工艺美术协会收藏，价格你开。来，让上来。他看见了。看见什么了？尺。建国哥，远山，那条尺刻了多久？1刀。1刀，想了1年，刻了1刀。我画了1年，画了几百朵梅花，没有一朵是活的。你画的时候在想什么？在想你那一朵，想它是怎么从雷劈的缝里长出来的。不长出来的，是被雷劈过还活着的。还活着的。裂了自己填，填不满的就带着缝继续长。他不恨那道雷。远山，还是你赢了。我不是想开了，是没力气了。恨一个人要用很多力气，我用了这么多年，把力气用完了。今天看见那条尺，我才知道，力气不该用在那里，该用在哪里？用在自己手上。我回县城了。回去做什么？秦老让我看完之后做一件自己的东西，不管好坏，做出来。想好做什么了吗？
没想好，但不用急，一辈子还长。远山，那把尺子你留着。建国哥，你做出来，我去看。你的名字和远山志记在一起。走吧，回家。远山，老张让我带话，说木材站新到了一批榆木，问你要不要去看看。下午去。是秦老的信。写的什么？远山，根已入藏，明年春天有一个全国工艺美术展，你有1年时间，想好下一件做什么。下一件想做什么？还没想好。不急。不急。树是一年一年长的，木头是一刀一刀刻的，